爸爸，哪里来的虾呀？你干嘛呢？这是我的。小雨，小雨。我的衣服。对不起，我不是故意的。不行，得赔。沈子涵，你怎么变成了这样？怎么能是带壳的虾呢？都给你剥好了。爸爸不是那么辛苦，我只攒下来2块钱都给爸爸。你的冰淇淋掉了，赔你2块钱，还有惩罚你吃这个鸡腿。你们的长相好可爱，和我之前遇到的猫猫头姐姐一个样子。小雨。